路透社12月14日报道，中国每天有近60艘满载的超大型邮轮往返波斯湾和中国港口之间，载运着中国所需的近半石油，其中会经过美国军事主控的印度洋，这将成为中共武力犯台的致命弱点。中共在印度洋的部分，它目前第一个是在吉布地有一个所谓补给基地，就是目前的能量比较小。第二个，它从08年开始借由所谓反海盗的名义，就是常态化的派遣海军的支队在波斯湾一带巡弋，一方面是培训中共海军的远洋能力，二方面就变成常态化的驻扎。可是就即使它有这样两个军事据点，届时如果遭逢其他国家反制中共对台湾的封锁，或是对南海局势的平衡的话，就是印度介入加上美国的第五舰队在印度洋，还是可以有效的对中共实施反封锁。报告指出，中共唯一的海外基地在位于印度洋西边的吉布提，于2017年启用，驻有400名海军陆战队员，但该基地没有机场，两侧有美国、法国和英国等其他七个国家的军事设施。中国这几年很积极的在海外军事基地上面去做争取的，虽然之前很努力的想要透过一带一路在斯里兰卡有所谓的这个港口的建设，后来也被斯里兰卡政府给推翻掉了。所以一个它本身远洋军事投入能力不足，第二个又没有在印度洋上有相关的军事基地作为后勤补给的支撑，这两都使得中国在印度洋上面的军事力量没有任何发挥的空间跟机会。分析认为，中共在印度洋地区仍缺乏实际可用的军事硬资产，在本区军事投射能力相当低，这些可以作为遏制中共发动攻击的选项。中国整个的军力虽然不断的在膨胀跟扩张当中，它的海空军一向都是它的软弱弱点。那换言之，如果战争爆发的时候，全世界对中国的整个的抵制不单单只是在战场上，可能会在后勤的战备上，也就是说掐住印度洋等于掐住了中国海上能源的通道，更不用讲这几年在印太战略的演习当中，美国、日本、印度以及澳洲在整个马拉拜尔的这个区域块的演练演习带来的整个的军事的合作，这些都会对中国在印度洋构成直接强大的军事压力。中共还是有设多道保险啊，第一个就是在云朗跟瓢角港这两个港口，就是陆续的建设这种所谓天然气的输送管，经过云南回到中国内陆。第二个就是他推广所谓的中欧铁路，就是企图借由铁道运输降低对这个海上运输的依赖。第三个就是改善跟俄罗斯的关系，再拉油管气管从俄罗斯输入能源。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他力图降低对海上运输的依赖。不过依照大概数据的统计，它依靠海上运输的能源还是会占到60%左右，所以这个如果在战时的时候，就等于变成制衡北京侵略其他国家的一个工具。台湾国防院国防战略与资源研究所所长苏子云表示，民主跟自由是人类之所以为人类的核心价值。中国共产党利用武力想要破坏人类这种文明，变成一党独霸、一人独裁，这才是中国不安全的源头。